玛莎，你不觉得这次的事情实在太可疑了？什么可疑的？是百分之百确定啊，用肚脐眼想也知道，就是我们的竞选对手嘛，西那车嘛，他怕选输我们啊，所以才会搞出这种奥波啦。你的意思是我们竞争的对手西那车？实在太过分了！好，我们怎么可以让他这样冲康呢？阿信，走，我去报警。等一下啦，报你个头啦！报警，没证没据，你要怎么报？难道我们就要这样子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吗？别断，我行哦，一票去救啊！既然我拢去对付因对无，啊，咱就只好把迄票数冲好悬，安尼。咱就算会条，看伊会当对咱安怎啊？讲话就无效，你若准用讲的啊，就有凭笑死人。好啊啦，好啊啦，时间无早，大家去休困啦。阿姨，小囡仔，你细个是物件呢，恁阿袂等。阿姨。我真介意跋休，我想要跟你去，你好好跟你去跋休好不好？要做伊都是大人同意呢。我已经甲我厝内底的人讲过啊，伊嘛已经答应啊。安尼哦，啊无你找恁是大人甲我当面讲，伊若好，安尼你就带来。公主啊，吼，啊你真好大胆嘞，你要去遐好跋休哦？无即摆是安怎？厝内面拢在做主。你想要乱乱哦？妈妈，我之前就跟你讲过啊，我不想要读书，我想要无关系。人家是厝内面善食无啥事，只好嫁给我搬去。啊，我是无你食饱，无你穿我小样啦。我唔管啦，我就是要无关系啦。这查某囡仔，你有够唔捌代志。你老母跟你教好我，你若无尊重我是你老母好啊。你找你的亲生老母，只因来同意，我甘愿放手，随在你，你不要老母做你去啦。妈妈，请你就辛苦了，已经等你。妈妈，妈妈，妈妈，谢啦，我也会听你的话。不过，你莫把我送去我妈妈遐。我主，妈妈不是一个阿爸的人，因为你还阁细汉，真侪代志你唔捌。等你若较大汉的，你会晓代志啊！你若想要做啥，妈妈无话讲。啊，不过即摆上重要，你一定爱读册，知无啦？好啦，咱去倒来串串的，明仔载准备读册吼。明仔载好好休假，因为要做选举的投票所，所以唔免读。哦，好啦，咱来等。玛莎，不知道今天票开得如何哦？现在大家都已经投票完了，开票出来就知道结果了嘛。对，投票时间已经结束了，等一下就准备要开票。我那边的情形这么快，啥款？咱办事处那边啊，我已经布置好了，咱做个支持者哦，拢伫遐咧等看开票结果。啊，投票所嘞？你有确定讲吼，每一个投票所拢有咱的人定掉的吼，影若无对方一定会出奥波的哦。对，是啊，您放心啦，这门你交代，我早就派人哦，遐订票啊。对啦，玛莎，阿信是你最得力的助手，这些他都会安排好的，你哦，只要等着当选上去卸票就好了。我听唔对去无？你两个做伙去投票，恁两个怪怪。哪有？讲啦！我安怎讲啦？好啦好啦，阿杜吼，阿南因家的人啊，
昨昏去阮家提亲妈啦，啊，阮爸妈也同意啦。真实的哦，死啊人啊，哦，这个够无简单嘞。阮爸爸妈妈介意。你两个哦，有影稳固的搞动工，讲你动工，是啦，就无爱啦。哎，啊，要不要跟恁讲恭喜？跟恁讲恭喜啊，恭喜！来哦，来哦，要投票啊！来哦，喂。哎，我要来看机票，我紧传传嘞。哎呦，农民，我紧张，我刺激。哎，阿对，阿你有去投票无？投啊啦！啊，阿总，阿你敢有投邮票？阿马上赢票无？春花啊，我是马沙大的桥下呢，我一斤一斤去催票呢。我有算过哦，咱这边的票阁未少呢。有影？马上赢！呀！终于拿了票，三个人来叫，终于赢了！等，刚才有人要来投票哦。敢无？唔对嘞，我算过啊，刚才减一票。吼，是啥啊？竟然敢无来投票？就无简单才有这个选举，要来会使凊彩就安尼放弃心情的一票。啊，你去查看麦啊嘞啊！建雄啊！啊！啊，你伫催人去投票。你家己敢有投啊？我敢那会记共催票，家己煞袂记去投票。最亏好笑的是你啦，佫敢骂别人。歹势。孔锵！各位亲爱的好兄弟姊妹，大家好！登记你好。你好，陈正义先生，即马已经股票倒转，咱和平里的里长，即马陈正义先生带着伊的夫人，要来这当面甲大家说多谢，请大家用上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新股里长。感谢大家的关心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予小弟这个机会，会当为大家来服务。感谢。感谢。谢谢。感谢大家。谢谢。我常常伫咧看歌戏，嘛足佩服遐搬戏的人。演到会啼爱哭，一个做查甫的，啊一个做查某的。不过我甲想想咧，自从阮女过身了吼，伫这个家，我甲秋阿姐就敢那亲像翁阿婆，有当时也敢那亲像姊妹啊。啊，伫个囡仔面头前，啊，阮两个又搁一个敢那亲像老爸，一个敢那亲像老母。有时阵我也袂记哩，明明我就是一个查某的，啊是安怎我肩胛头会荡荡？会当查甫的工课，甚至我用我所有的时间赚钱的时阵，煞袂记得一个一个囡仔，啊，拢趁我无注意的时阵，啊，竟然偷偷啊大汉，一望呢，啊，变到一个一个比我较悬的大人啊。哎，慢者。哎，小姐，对嘞。咱来搁一张，拜托的。你规个甲我顶啊，规车厢啊，一张啊尔，给我袂平。拜托的，一张袂来唔太。哦，我是啊，挡你挡袂牢啦。啊，你这年头啊，搁唔退休？啊，你退休有退休金呢？啊，我若退休，阮规家伙拢吊疼呢。敢有这严重？你哦，拜托的，你啊搁加补两张啦。啊，囡仔坐车爱半票，啊，我人徛咧，政府敢有规定，低坐车就爱拍票？哦，我是要当你要听啦。好啦，一张啊一张啦。阿伯吼，你也甲我报一个啦。嗯，再搁讲啊。
话安尼大声吼，规帮家人拢知我是啥人啊！啊，我要去大声，你敢有听着哟？爸无成，你敢只一点哦，敢你四个老爸哦，生到无晚年啦，脚手混沌，要起来怎？紧啦！要开车也袂赴啊！你搁像安尼拖拖刷刷有影？哎呦，真正落死有影！大人就要开车啦，去去，你去骑骑，叫我用，骑骑骑骑骑，去去去，去啦！不是我在咧讲，你拢几岁啊？我讲恁娶一个某生一个囝，然后我抱孙，咁我就爱替恁做甲死去啦！你莫讲恁娶一个某，你莫甲我斗三工。啊，这单我嘛听我帮你好哩，真正。嘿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要等等等等等。无，你欠我两千块，还我呢？我拢不甲你提利息，你安尼无意思啊！今仔两千块摕啦。啊，各位啦，啊，各位啦，啊，各位。啊，各位，什么时阵啊？你讲一个日子啊？切啦，切啦！啊，就讲听哦，切咯。好啦，好啦。哦，莫怪我耽误啊！好啦，好啦。啊，紧的啦！啊，人都买买猪脚，猪脚丸，你敢有错哟？紧来，这个赢去啦！紧当当好人啦，脚手运动有影，我真要你气死呀！哎呀，那好啊啦！啊，即摆家用拢这么大汉啦，即摆较小老一点。哎，较早文辉是恁翁，恁妈无法的。啊，那秋花姐哦，是为了这个家呢。就对，恁家用又还是出名的啦，伫咱孟港无排第一嘛，排第二。我人即摆已经大汉啦，你搁做恁阿恁妈，你袂忝哦？啊，那是咧外大汉同款啦，伫我目睭内永远就是囡仔啦。我今仔讲伊是为伊好呢，啊，我嘛是为伊伫咧做啊。啊，今仔这个家若无我，大家唔早落去食屎呀。啊，我这顿来本来阮家用着阮倒的。哎，啊，你唔是要买吗？哪强？较我咧啊，你安尼是要安怎买啦？啊啊，倒起来惊着，歹势，我都不咧轻笑讲。啊，哥讲话煞袂记哩啦。啊，买阿啥？买阿啥？哦，排骨啦，赶紧来，这排骨紧剁剁的啦。啊，这块吼，好。排骨用刀，唔是用锯的啦，较紧的啦。啊，串一个芝麻串骨，啊，倒一个排骨，你也是好啊，妹啊。当我远远听到你牛声，妹啊，你骂家用，无你是安怎？你倒位无拄好啊哈？嗯。你倒一个目睭看看你干嘛？啊，是咱老家凉条呢，啊，我烧伊都袂红咯，干嘛？当你几嘴哦，较差不多的啦。过去我互你骂，不会互你骂，一个你骂走。你万一倒一工家用骂你骂走，你卖点咪哭啦。你妈妈安尼冤屈我，家用啊，妈妈敢有甲你骂？我敢有骂阮囝？有，嗯，有无？来啦，来，啉一下水哈。我这心肝囝，我知影你受这侪委屈，免惊，妈妈让你哭。妈，我真正无代志啦。秋阿姐，啊你嘛莫安尼，啊迄阮囝嘉莹呢，毋是恁囝嘉明了。嘉莹啊，紧过来切排骨来，毋来斗三工哟，今日拢在等你啦。哦，妈。都较紧啊，个脚手较困顿顿，啊这样子讲什么看路子啊，真叫我咧气死啊。对吼。但阮囝是嘉宾，不是嘉莹。车修理好势啊？多谢啦，嘉宾。没啦。你的技术较好啦，特别吼，找别人修理袂好的吼，找你一边就 OK 啊啦，真是不感谢啦。没啦没啦，哦，豆豆客哦。好，创啥啦？创啥？找你啊！袂爽啊！恁两个好脚好手，无要去找头路，竟然怎个甲扣你纸也袂偷提钱？你袂感觉见笑啊？好我杀着恁袂歹势，搁敢来找我？找伊是安怎？偷提物件是安怎？干什么代志啊？袂爽伊，你莫去甲动手哦！去甲动手是安怎？你死啦！
莹啊，那是你啦！哦，唔是也是要讲你呢。恁秋华妈妈用心计较，要让你读册，希望哦你会当读到大学，甚至硕士、博士。谁知影你读到高中就让人退学回来？假使哦你不爱读册嘛，不要紧啦。啊，恁秋华妈妈嘛传好一条钱要给你，看你是要做啥物生意。啊，你哪拢不爱听伊话，转去啦。嘉明啊，啊你若搁了代志啦，我看我请你袂去啦。你做到今仔就好啊，明仔莫来啊啦。阿姐，歹势啦，搁有代志，先来走。你这个臭小子啊，我是爸爸还是你是爸爸啊你啊？老大今天要吃什么？当然是吃大餐啊。啊，又吃大餐。哇，大餐来喽！小兵你看啊，这个牛排哦，超大块的啦，快点来，快点吃。哇，好吃。这个龙虾好大哦，给你吃。哇，小兵你看，这边还有鲍鱼耶，小兵。这是我的，这是我的。什么你的？这是我的啦。我的。走开，你走开，走开，走开。思念是风吹起飞。哇，鲍鱼耶，小兵。这是我的，这是我的。什么你的？这是我的啦。我的。走开，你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，走开。嘉宾。阿妈，我好想你哦！哎呦，阿妈也好想你哦。阿妈，你现在才来，我没有准备你的大餐哦。好，来，没关系。哎，阿妈啊，拿个东西给你，来来来来，来你看。哇，有鸡腿耶！爸爸，给你吃一口。小兵，你吃，爸爸不要。小兵，听阿妈说，你把这个鸡腿拿去里面吃，阿妈有话要跟爸爸说，好不好？好，乖，好乖哈，好乖啊！啊，到厝内底明明就看看，谁知你不爱搬回去住，一定要租厝住在这哈，把两爿仔囝住在这。吃嘛吃袂好，穿嘛穿袂好，睏嘛睏袂好。你敢知影我看了有啊唔甘吗？妈，你免烦恼啦。但你叫我安怎免烦恼啊？但你大人大姐，我无咧烦恼，我烦恼的是内面迄个啦。你拢无想过，但伊囡仔人咧，遐尔啊细汉，啊你临时出去，你放伊一人伫厝，啊嘛无老母通去照顾，你叫我要安怎放心嘛哈？妈。但过去我都一直跟你斗，我叫你都一定要好好啊读书，你唔听。啊，你要甲迄小兵妈妈做伙，结果咧，但因老母还阁少年，迄囡仔生生就等予你做伊去美国啦。讲到这查某人，心肝嘛有够凶，连探头一个都无。妈，你莫阁讲啊，迄拢过去啊啦。但你看你即马，哎，也未娶某呢，你都有一个囡仔。我嘛已经跟你讲过，小兵，你都交给我来给你带。啊，你唔听，啊，把囡仔带伫身躯边，你是要安怎做石头？啊，到时咱囡仔顾袂好，啊，石头嘛做袂好，啊，双头拢顾袂好势。妈，这嘛是我家己做得来，我家己负责啊。嘉宾，你听妈妈的话，我回来厝住好不好？妈，安诺，你是惊予恁春花妈妈念无？无要紧，你唔免惊。伊若敢有意见，我甲伊拼。
不是啦，这甲聪的妈妈哦，一点仔关系拢无，这是我家己的问题啦。我有影是饲会着囝哩，饲会着囝心。我感觉我做个老母，我实在做甲足失败。妈，你妈安尼讲好无？好啦，那既然你不爱回来住，我有啥物法度？小兵，你等下好好搞照顾哦。妈，我无可能摕你的钱啦，你摕转去啦。什么你的我的啦？这是我要有小兵的，我做妈的，替阿孙敢袂用啊？小庆，咱囡仔搞顾好势吼。好，妈，孙健啊。啊，是的啦。好去啊！你，我要出去啊！啊，你倒头甲整理理嘞。好。啊，电话再甲听一下。好。好。老师，顺行哦。好不容易念到法律系毕业，到底要当多久小妹才能变律师啊？根据刑法第304条，以强暴胁迫他人行使无义务之事或妨害他人行使权利者，是属于强制罪，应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。哎，啊，是你哦，吓死我了！华玉要是回来了，哎呦，哇，华玉，你越来越有律师的架势了哟。还早嘞，我才刚毕业，在老师事务所当小妹实习，经验又不够。放心啦，你那么聪明能干，学习能力又强，我相信你啊，在不久的将来一定可以马上成为一位大律师的。多谢你的金口。啊，对了，下班了没？还没啊，再一下，我等老师回来。这样子，好，那我等你哦。哎呦，我怎么敢让国内知名企业的大少爷等我啊？哎，拜托，都什么年代了，还少爷嘞？哦，再说我等你也是应该的啊。谁叫你是我的宝贝女友呢？少来了，那你先坐一下吧。好了。华玉，嗯，我爸跟我妈最近是打算安排我去相亲呢。那你怎么说啊？傻瓜，我当然拒绝他们啦。我告诉他们啊，我已经有个女朋友了。那他们有什么反应啊？他们啊。他们当然希望我赶快带你回去，让他们看一下。还是先不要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还没有准备好啊，而且我想，等我先考上律师，有了律师的身份之后，再去见你爸妈，这样子也比较体面嘛。可是，你的家庭背景不是也不错吗？是啦。那既然这样。担心什么啊？你想嘛，你是你们家唯一的儿子啊，你爸妈对你未来的妻子要求一定很高，所以我是怕啊。哎呦，不用怕，你呀是法律系毕业的，爸爸妈妈又是公务员，这些条件就已经很好了。我就在这里下车喽。你家住哪？啊，就前面那一栋啊。哦，哎，宝玉，我们俩认识那么久了，你都没有带我去过你家，正好今天晚上我也没事，我先送你回去，顺便拜访一下你爸妈。可
可是很不巧哎，我爸妈今天都不在，而且他们不会太早回来。这样啊，没关系啊，我可以在你们家等，等到他们回来啊。你急什么？以后有的是机会啊，下次啦。好了。再见。我要看先进去，我再走。我都已经到家了，当然是我看你走啊。好啦，早点回去休息。好啦，那我先走了。再见，开车小心哦。好。查甫伊啥？啊，恁在伫遮啊？啊，迄个查甫伊是毋是你男朋友？啊，是你男朋友啊？恁若要叫开车，送你到咱家门口口，啊嘛介绍我甲伊熟识者，我通请伊啉一杯仔茶啊。莫啰嗦啦！啊，这查某囡仔安尼啊，我袂讲袂问者哦。啊，你袂晓讲伊是啥？啊，你嘛介绍我甲伊熟识者，哪好紧啊？你免歹势啊！啊，哪好认我啦？我请来一个男朋友嘛，啊，我嘛知影。思念是风吹去飞，不缘故。嘉莹，昨日为下晡恁厝的妈妈甲你妈的代志，你心情无好啊？你嘛知啊，因春花妈妈就迄支嘴尔啦，有当时我嘛会气甲要死，啊，不过气罔气，搁敢安怎讲，咱大家嘛是一家人啊，对无？好啦，煞煞去啦，咱莫甲伊激气啦，啊？妈，我唔是咧甲伊激气啦，我是足想要出去食头路啦。啊，那安尼就去啊。啊，不过我若去。啊，春花妈妈迄搭是要叫谁来斗相共？无要紧，我去啦。袂用的啦，你若去哦，啊，颠倒海，到时阵恁两个一定逐工冤的啦。嗯，啊是要冤什么啊？我才无咧甲伊信斗咧，迄欢喜我就去甲伊斗相共，啊无欢喜我就甲等咧，我就做我走啊，我都管太伊咧。啊，其实春花妈妈辛苦遮尔侪年，啊，阮遮细岁拢大汉啦。实在唔免阁做啊！你即摆是想要叫伊家己打手开始？我甲你讲啦，迄无可能的啦！你哦，迄嘴还袂开哦，伊就先甲你骂到臭头啊啦！我就是知安尼，我唔才放袂落心，唔才唔敢甲讲我想要伊找头路的代志啊！阿弟哦，实在是一个最友好的囡仔，无底找啊啦！啊是讲。等你规工拢伫咧市场斗相共，啊有闲你嘛去交一下女朋友，哈，袂少回来诶。妈，我叫啊，无啊，你这是啥物意思？你还懂了？啊，你安尼唔介绍我甲伊熟识，啊唔甲带转来找，啊你啥意思啊？啊你是伫咧欺压阮两个老母？对啦，啊我是无水质兼无卫生啦，啊但是你唔通袂记哩哦。你就是因为你有这两个戆老母，甲你饲，甲你请大汉哦，啊，即摆大汉啊，有灾情啊，啊，就咧气严棍啊。你这烦的呢，我无讲啥啦。啊，无你即摆是啥物态度啊？哈，啊，我袂堪，袂讲，袂堪讲着。春花，啊，无你即摆是安怎？啊，有话袂当好好啊讲哦，一定爱安尼哦。啊，两个见面就敢那死对头，安尼一直打，一直打。啊，囡仔人诶，你嘛咧甲伊计较，甲拜托诶你。什么咧？我咧甲伊计较，这唔食查某囡，伊敢有甲我当作我是伊的老母？咱你一直甲问，哎呦，一直无咧甲我信道，啊！你看你会气死未？啊，好啦好啦，迄手边哦，光阴洗洗者，通通出来吃饭啊啦。唔是我在讲你啊，但你迄脾气哦，实在够娇的啦。莫讲恁春花妈妈。连我有当时啊，你嘛无通给我念一个。啊，恁春花妈妈，甲你请养到遮尔啊大，迄嘛足无简单嘞。啊，你嘛莫安尼事事项项都甲你作对，好不好？
是啦，保佑。啊，春花妈妈较爱念，你有小忍一下啊。是安怎爱我忍？我再讲，宝珠才是伊的查某囝啊，伊哪遐有才调，去甲宝珠找倒来管啊。那你囡仔哦，无代志啦，莫阁去啊！啊，我是安那会袂去哈？啊，咱另外讲一个应嘴应字，一个是安尼啦，啊，阁有宝珠啦，自细安尼甲捏捏捏捏到大汉，啊，话走就走，走到无看影。好啦，咱宝珠的代志免烦恼啦。我哪会袂烦恼？宝珠遐尼单纯。我是足惊，来去撞到歹人哦，啊，互骗骗去，啊，我对伊的老母叫啥，我是要怎交代？对吼，你讲的嘛对。啊，不过有啥物法度啊？啊，他宝珠就一直想要装水水去搬戏，但你袂记啊？啊，之前那差一点嘛对戏搬走，咱真无简单，才给苦劝倒转来，结果呢，你高中一毕业，嘛是走去啊，即摆拢唔知走去倒位去啊。我姐，啊，你有感觉我足歹命无？哎呦，你哪有歹命啦？但上无你阁有家庭诶。讲实在，迄家庭真是足乖诶，无底线嘛。啊，你莫一开始，把匹配叫甲伊骂，甲阮诶家庭比起来，伊乖济啊啦。啊，若讲着家庭啊，拢怪你啦，啊，着一直加生。啊，上啊高中都还袂毕业，啊，就甲人个查囡母啊大巴肚，啊，咱是讲咱嘛爱来共花一下，啊，结果咧，人根本就无伫咧承认咱家名，扫帚举起来就甲咱呼出来，迄个查囡仔转落囡仔生生在等落家名，啊，人做出国去读册，实在有够侥幸个哦。啊，好啦好啦，啊是讲，你嘛莫特别啊看到伊，你著甲伊骂，不过伊袂倒转来啦。啊，为何毋再甲骂？对哦。那你这世人会让你家去害死啦！我怪你个人话实在是。啊，好啦好啦，放假才偌大尔，我一定想办法把宝珠找出来。啊，是讲你的性命嘛，小改一下好不好？拜托的。啊，无卖讲家明宝珠，连其他两个哦，卖节节离开啊！你要信无？啊，囝饲大汉啊，啊，大概是个月打死要死的拢会飞，啊，要走拢让伊走啦，你卖走就好。咱食啦，咱拢互相照顾。嘿，歹势哦，我才无咧讲咧。啊，自少年甲你做伙遐尼侪年啊，来食啦哦，我要一个人哦，阿婆人讲必来养老伊。我听你咧讲古咧，若无我，你心情原来郁卒啦。啊，歹势，你想想济啊哈。我毋是你试看嘛。朋友啊，我敢唔当你白，敢咪差着你看猪啊？别哪会啦，李白啊！宝玉啊，阿祖爱读身体歹个，阿心阿弟也袂当恁嘛。多谢你啦，咱家兄弟姊妹内底哦，都是你上疼我，上关心我。啊，咱是兄妹啊，阿祖阿兄照顾小妹，这嘛是应该啊。啊，咱一挂兄弟姊妹拢散喷喷啦，我若无爱一个一个班调调哦，我真正这缘分就会散去。嘉莹，辛苦你啊！宝玉啊，咱这兄弟姊妹虽然无遐尼牵连，但过今仔日当牵做伙，这一切拢是从我妈妈制造出来。那一天抱着感恩的心，来过来从我妈妈来应春节啊啦！你刚才你即马讲的话，还佮你讲话口气，愈来愈像咱文辉爸爸。感恩。哎呦！讲实在啦，我嘛不是一个无血无目屎、唔知通感恩的人。我嘛知影，卡孙若是无春花妈妈，佮有秋月妈妈，就袂即马的咱。啊，不过我真正足无法度接受春花妈妈一天到晚对咱大细声。我嘛是无法度接受啊，啊，不过你嘛知影，啊，春花妈妈的喙齿嘴，其实无伊的心啦。你即马才知哦，是安怎家明宝珠佮有我，会真正无想要踮这个厝啦。阮哦，相隔远无听到准拄煞，不过上可怜就是你啦，啊，规工面对春花妈妈一支嘴，
咱来去再调。其实春花妈妈无你讲这么严重啦，搁再讲，我这个人干来记人恩，袂扣人的分啦。啊对啦，啊你甲男朋友交往安怎？两个人老卡袂听到啦。我甲男朋友代志，我敢让你一个人知影，因为我相信你绝对袂讲出去，你还对我保守秘密呢。我知影啦，也毋过你安尼一直问问两个妈妈，安尼死到嘛是会知影，敢毋是嘞？哎呦，即摆时机也袂到啦。啊，你嘛知对方的身世有外好，若是有出款，妈妈知影，你一定过度关心，绝对会帮我煞。我无想要哦，本来会成的代志哦，煞颠倒糊糊的，煞袂成。好啦，啊，既然你无想要让两个妈妈知影，我会尊重你的看法啦。也毋过，你也毋通想勉强，啊，交朋友平常心，较袂希望愈大，啊，失望就愈大。我知啦。也够有啦，你若有时间哦，少关心一下嘉明甲小兵啦。我若讲，伊嘛是咱一家人啦。哎呦，啊，呾嘉明个性你也毋是毋知啊啦。阮两个哦，自细汉玩到大汉，逐遍见面就冤家，煞煞去。颠倒是你啦！啊，你规工哦，敢若关心两个妈妈，啊，搁阮只兄弟姊妹，啊，你家己嘞？今仔日哦，我这个小妹来关心一下你的感情问题。你即马敢有介意的对象？这，嘉怡。你自毕业以后，就一直存在妈妈摆伫市场内底。我甲讲哦，毋是市场，就是厝里，厝里就是市场。你若无去接触着外口的世界，我真正足烦恼你的呢。你若是介意的对象，还是袂歹的对象，你得认真主动去追求，知影无？妈，我想要去找工作，体会上班的感觉。你是为什么不让我去啦？我不是不让你去工作，家里不缺钱啊，你找个好人家嫁了。更何况家里面的事业以后都会交给你啊，那你还要工作干什么呢？妈，我不要顾中药店啦，全身上下一个味道，有个重的，人家不要啦。雅文，好了好了。那等你爸爸出国考察回来之后，再跟爸爸好好的商量商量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妈。你呀，真的是身在福中不知福，还要出去工作，真是拿你没办法。你刚是嘉莹？你哪在家啦？无啦，啊，我嘴干，啊，就来恁家买青草茶啉啦。干安尼？若无代志哦，我先来走啊。哦。嘉莹明明是来偷看我的，搁说明星唔敢承认，有够高追的啦。雅文，妈，乖女儿，听妈妈的话。在市场里面讨生活的人是不会有出息的，离那个家荣远一点，知道吗？你爸爸跟我对你的期望很高，以后呢，如果你要嫁，就要嫁给社会上有名望的人，就像医生啊、律师啊。妈，你又来了，我只跟他聊个几句话，你就对人家品头论足的。哼，哎，雅文。天味拢无同啊！啊，较早的菜市啊是安尼哦，人一来一去，挤都挤袂过。啊，到即摆，买人比买人较侪啦，买菜市会当做运动。那有法度。啊，较早哦是无物件通好拣啦，即摆哦，搁起些啥物百货公司啦，内底吼卖迄穿的啦吼，啊卖食的啊，逐项拢嘛有。哎呦，真少有人要来食这传统的菜市啊。啊，即摆的人哦，较顾健康啦。讲啥物食肉惊肥啦，食鱼啊惊有染色啦，食青菜惊有农药啦。哎呦，
啊，我大家把拢收到起来，规个数空去就好啊。好，妈，拜托的。啊，这收来汇款啊。叫你去送一下吧，送下久啊，你是走去倒啦？无啊，哪有啊？无。哎呦，春花啊，等你嘛较拜托的，你也不是我少年家啊，那是你家己无能老呢，那家庭拢几岁啊，这大汉啊，搁伫咧管。就是咩。 你逐工哦，甲伊绑在身躯绑条条，你嘛回去我死甲去拍妹妹。哎，啊无，起来是变哪娶某啦？对，阿舅哦，嘉莹啊，啊你若有嫁嘢人哦，一定爱在等下我甲恁娶我妈妈鉴定一下呢。妈，我即马无啦。你有够憨蛮呢？恁爸爸从你遮年纪的时阵已经娶大个细伢呢。嘿，你是在有够三八的呢？你即马是咧嫁歹囡仔大细哦？哎，阮嘉莹哦，外高一外老实的一个人，你安尼甲嫁？ 哦，你嘛较拜托，你想讲伊无结婚无娶某，你拢无责任哦。我咧讲啊，你的责任上大啦。对哦，不用不用，我讲哦，我找一个媒人，甲你介绍一下。嘛免啦。什么你免？好，你啊遐尔憨蛮啊，不要出去碰，不要出去交。我当然是要甲你介绍，无必要带细啊。妈。好啊好啊，转来决定啦。啊对，加油，等下穿一挂腿裤，啊搁排骨，啊搁猪肝，我摸搓搓，烤烤咧哈。好，啊啥物事啊？啊，明仔载是你母女爸爸做忌的日子，啊，就等下恁一挂妈妈咯。哦。 小兵，等一下要抓紧一点，知道吗？知道。爸爸，刚要被约我们要干嘛？我也不知道哎。爸爸，你现在没有工作，没饭吃，没赚钱，你这样会怎么办？哎呦，我是爸爸哎，我什么时候让你饿到了啦？爸爸，很快就会找到工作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来，抓紧哦。 塞车啊！车敢是安尼塞的啦？歹势啦，你有安怎无？我的司机哦，都较含慢塞车啦。 你搞好乱！甲嘉明下死嘞！发誓，我塞车伤阿妈。落去。是。你哪知影我的名？你是？我这个做老爸哦，实在有够失败的，连家己的后生拢袂认得我。你想搞？嘉明，啊，这个囡仔哪会这样牙膏嘴啊？ 是你的后生，啊，唔对，是我的孙的，来来来，阿公抱者，来，阿公抱者，嘿，嘿，你搞懂了哟，你嘛袂叮当伊啦，不乖，我少年吼袂晓想，啊，做代志吼伤过冲动，才会失手，甲恁老母害死。这几年，我看伊拢阿来，对这项代志吼，我实在足自责的。 我逐工拢在反悔，你知影无？你哪会甲我讲我一挂话无的啦？你到底是想要创啥啦？嘉明，我看你失去一个老母，害你无一个家。我知影吼，你一定足怨恨我这个老爸啦。我唔敢孝顺，你肯原谅我。啊，不过我是真心悔改啊！你敢会使给我一个机会？ 能够给我弥补你啊！哎，今仔日是咱两个来看表演，阿个无彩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暗时放假夜市，阿个有庙口，有精彩表演。来来，我无彩哦，会过来。祖辉，我跟你讲，我看到文辉啊。妈。
我敢有听唔到？阿弟嘛，你是咧看到鬼咧？啊，文辉都已经死啊，骨头痛到拍鼓啊，无定计出去好让人惊你啊咧。因为你生阿做是阮爸爸的啊。哎，我要娶某咧，敢讲阿老？讲哦，阿姐阿哦，就生到烟斗，烟斗到要靠背啊！哦，看到我的人哦，我都把他杀掉。啊，不准回来啊！